没错没错，其实刚才的处长也是信仰在空中飘扬一样，他为了他的信仰在这一刻释放。对方选手是经历了将近40个小时的飞行啊，我们看左侧的腿已经出现了非常明显的红印。周涛配欧队小获胜。比赛呢，周涛看来2017年的运势真的是不错。佛再打，后侧拳，右手打倒了，再看，哎，左右手，也还继续啊，这个还靠在绳脚边上再打，啊，这样是不行的，如果再不逃出来，我就裁判会叫了，对，叫，哦，暂停，哇，周涛憋了16个月的比赛。